咳嗽了。今天是上学的日子，佩奇和他的朋友们在上音乐课。玻璃小姐有个娃娃。对不起，羚羊夫人。哦，糟糕，佩德罗咳嗽了。你们不要担心，我马上打个电话给棕熊医生。你好，我是棕熊医生。你好，医生，我是羚羊夫人。有个孩子生病了。你不要慌张，我现在就过来看看。你们是哪个人生病了？我一直在咳嗽。我知道了，是没痰的那种咳嗽，还是有痰的那种？我不知道，但是它是这样的。你什么时候开始咳嗽的？就是羚羊夫人开始唱歌的时候。你的咳嗽并不严重，但是佩德罗的咳嗽可能会传染给别人。传染是什么意思呀？当一个人在咳嗽的时候，有时候其他人也会跟着一起咳的。那么我需要吃药吗？只要吃一勺这药就行了。不过这味道可能不太美味哦。这味道就像一只在里面灌满了果酱的旧鞋。太感谢你了，棕熊医生。再见。再见。和我想的一样，佩德罗的咳嗽确实会传染。小狗丹尼和小羊苏西被佩德罗传染了。张开嘴巴。这个药的味道就好像是地毯味的酸奶一样。这个药的味道就像是花朵。做得好，孩子们，吃药的时候就该这么勇敢。那么你会生病吗，棕熊医生？不会，佩奇，我从来不生病，我每天都会吃一个苹果。再见。再见。放学的时间到了，家长们都来接孩子回家了。妈妈，爸爸，我今天咳嗽了。棕熊医生刚才已经来给我们看过病了，他还给我们吃了一种很难吃的药。羚羊夫人，你现在可以唱歌了吗？当然可以了。玻璃小姐有个娃娃，她去。哦，糟糕，所有的大人都被佩德罗传染了。你好，我是棕熊医生。我是小猪佩奇，所有的大人都生病了。别太担心，佩奇，我马上就来。你们大家好啊，都被佩德罗的咳嗽传染了。没事的，都排好队，然后张开嘴巴。这个味道就像是淡奶糊和旧袜子。谢谢你来为我们看病，棕熊医生。当你生病的时候，谁来照顾你呢？没有人来照顾我，我从不生病。哦，糟糕，就连棕熊医生也被佩德罗传染了。不要太担心。再见。再见。棕熊医生太可怜了，他生病了，但是却没有人去照顾他。谁来找我了？你好，我们过来照顾你啦。这里有些水果，还有一个靠枕呢。你还要把这药吃了。哦，味道就像是果酱酸奶味道的淡奶糊袜子。我们还要为你唱首歌，这样能让你感觉好一些。做陶器。佩奇和乔治在斑马苏姨家里面玩，祖祖和莎莎在用彩泥捏一个丛林，乔治用彩泥捏了一只恐龙。佩奇和苏姨在一起玩过家家的游戏。你好啊，猴子先生，你想不想要来喝一杯茶呢？哦，猴子说好的。
你知道暗号是什么吗，猴子先生？暗号就是请。哦，可是我们还没有茶具，怎么办？我们可以用那些彩泥来捏一套茶具啊。没错，乔治，可以把你们的彩泥借给我们用吗？不行。祖祖、莎莎，我们需要用彩泥给我们的茶话会制作一套茶具。不行，那你们可以帮我们做一套吗？那么我就来做一个茶壶，那么我们就来做茶杯。好了，现在猴子先生可以喝茶了。哦，这个茶壶实在是太软了，真正的茶具不应该是软软的。我的妈妈可以做一套真的茶具，因为她很会做陶器。妈妈，你能帮我们做一套茶具吗？拜托了。有几个茶杯，还有一个茶壶，然后我们能往里面装水的那种。好的，跟我来。这里就是斑马妈妈做陶器的地方。我们来做一套茶具吧。这是什么东西啊？粘土，所有的陶器都是用这个做的。可这也是软的，就跟彩泥一样。我们要用软的粘土来捏出形状，不过一会儿它们就会变硬了。斑马妈妈在陶艺转盘上面做出了一个茶杯。好了，一个茶杯。哇哦！这个看起来好像非常容易呀。你想来试一下吗？是的，我想试试。粘土摸上去黏糊糊的。全部都弄脏了，怎么办？在陶艺转盘上做一个茶杯，一点儿也不容易。有一个比较简单的方法做茶杯。首先，我们要把粘土搓成长条形状的，就像这样，像一条扭来扭去的虫子。我是扭来扭去的小虫子，我是扭来扭去的小虫子，我是粘土做的。我今天要做什么？一条扭来扭去的小虫子。接下来，我们把粘土像这样叠起来。可是这样不就不平整了吗？接着，我用手把它的表面抹平，然后再加上个手把。这是一个茶杯。现在我们有2个茶杯了。没错，可一套茶具光有2个茶杯可不够。我们都来做茶杯吧。好的。恐龙。乔治他自己做了一只恐龙。乔治总是这样，他就只会做恐龙。哦，真是一只可怕的恐龙。现在我们需要把茶具放到炉窑里烘干。炉窑就好像是一个烤箱，它会烘干粘土，让粘土变硬。现在茶具应该干了。太棒了！接下来我们来上色。孩子们给茶具涂上了各种各样的颜色。现在茶具做好了。现在我们可以开始我们的茶话会了。现在我们每个人都有茶杯了。哦，我们忘记做一个茶壶了，怎么办？我有办法，乔治做的这个恐龙就可以用来当茶壶用啊。没错，那我们给它装上水吧。这个是世界上最棒最好的茶具组合啦！所有人都知道，有恐龙的那套茶具才是最好的茶具。茶壶。狐狸先生的货车。今天是个阳光明媚的日子，佩奇在和朋友们一起玩。瞧，是狐狸弗雷迪来了。你们大家好啊！你好啊，弗雷迪！快来，我们骑车去那个大山丘吧。好的。早上好啊，狐狸先生。现在是下午了，猪爸爸。都已经是下午了吗？我的手表一定是停了。我的店里有卖手表和时钟，让我看看我的货车里有什么。一个落地时钟，这个有点大了。还不错，不是吗？事实上，这是3个一起卖的。哦。比谁的自行车铃最响。
我的自行车没有铃。哦，但我爸爸的货车里一定有自行车铃。3个时钟可比1个好多了。爸爸，可不可以给我一个自行车铃呢？那么你要多少个呢，儿子？我只要一个就够了。我有这种2个1盒的。狐狸弗雷迪现在有了2个自行车铃。太棒了，谢谢你了，爸爸。爸爸给了我2个车铃。哇哦！你爸爸的货车里还有什么东西呢？他的货车里面什么都有。哦，那我们现在来玩什么好呢？我们来比赛骑自行车怎么样啊？赢了的人就可以得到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。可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是啊，我们要去哪儿找奖杯呢？我来想想有什么办法吧。自己拥有一台水泥搅拌机的好处就是……爸爸，能给我们的自行车比赛找一个亮闪闪的大奖杯吗？这个比赛很重要，是不是？没错，它真的非常重要。这个可以吗？哇哦，谢谢你，爸爸，是个金奖杯。没错，这是金色塑料的。哦，冠军的奖杯来了。它是由金色的塑料做成的。哇！你爸爸的货车里面真的是什么东西都有啊！没错。我们比赛谁先骑到佩奇家。比赛现在开始。按下这个按钮，然后它就消失了。哦，啊！如果你们按下这个按钮，就可以播放唱片了。小朋友们一起到达了终点，所有的人都是冠军。可是我们只有1个奖杯，怎么办？我货车里的冠军奖杯够颁给所有人。太棒了！狐狸先生，有没有什么东西是你的货车里面没有的呢？你说呢？你的货车里有班卓琴吗？4弦还是5弦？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树，对不对？苹果树、梨树。我敢打赌，你的货车里肯定没有火箭。5个1盒的。那么你有小鸡吗？1只小鸡。狐狸先生的货车真是太神奇了，这是一辆超级货车。是的，没错。走吧，弗雷迪，我们该回家了。大家再见了。再见。请问一下，你有充气城堡吗？有。那么有没有花盆呢？有，我有所有东西。哦，我的车没有油了。狐狸先生的货车里什么东西都有，但就是没有汽油。这么看来，我得去一趟加油站了。我可以拖你过去，但是我没有拖车绳。哦，拖车绳我多的是呢，一捆就有5根哦。我们可以和你一起去吗？为什么不呢？猪爸爸帮狐狸先生把他的货车拖到加油站去了。莎莎、哥哥，邦邦交响乐。今天佩奇和朋友们在幼儿园里。孩子们，今天我们要来认识一些乐器，它们会发出沙沙声、咯咯声，还有梆梆声。太棒了！首先，大家先从乐器室里挑一件乐器出来。我拿的是2个鼓，它们叫做邦加鼓。丹尼，你要用你的手这样敲响它们。我拿了一个扁扁的邦加鼓。这个叫做宝斯兰鼓，是爱尔兰的乐器，要用小鼓槌来敲击它，像这样。我拿了一个小手鼓，非常好，佩德罗，你也可以摇一下，像这样。我拿了一个大鼓。哦，这个叫做低音鼓。我不知道这个叫什么，但它是这样发声音的。坎笛这个乐器叫做呱呱，它是来自非常非常遥远的南美洲。哇哦！那我们这里怎么会有呢？这个是我假期的时候去买的。这个是什么？
这个呢叫做沙锤，这是我在西班牙度完假之后带回来的。这是一个三角形，我爸爸是10个一盒这样卖出去的。谢谢你，弗雷迪，我已经了解了。你不需要去度假就可以买到它们。谢谢你。这是什么？你拿的我们叫它响板。我爸爸也卖这个的，5个一盒卖。谢谢你，弗雷迪。欧嘞，像这样就是响板演奏的方式了。给你吧，艾米丽。那我是不是还要跳舞呢？不用，响板会发出咔嗒咔嗒的声音。啊，我看到瑞贝卡手里拿的是钵。是的。现在你们知道各自乐器的声音了，你们就可以一起演奏了。准备好了，开始。停！你们演奏的不是音乐，听上去都是噪音，谁都可以梆梆梆的敲。如果想演奏音乐，你就要听听旁边的声音，然后再保持同一节奏。可是羚羊夫人，我没办法一边听一边演奏乐器。你会拍手吗？会啊。如果你会拍手，就能发出音乐声。所有女孩跟着我来做，男孩们一起来。羚羊夫人把拍手声变成了音乐，然后停。现在我们就来学习怎么把乐器声交汇在一起。喵。家长们来接孩子回家了。啊，你们来的正好。现在我来介绍一下莎莎哥哥帮帮管弦乐队。太棒了！孩子们，现在预备，开始。太棒了！我以前的学生们，你们要不要也一起来试试呢？去拿你们的乐器吧，孩子们。好的，羚羊夫人。羚羊夫人以前也曾教过孩子们的爸爸妈妈。打鼓很难的，爸爸，你要像我这样打鼓才行。那我来试试，我有没有学会吧？爸爸，你居然学会打鼓了！我现在可是很擅长打鼓了。很不错的莎莎哥哥帮帮协奏曲，现在来演奏吧。我的爸爸可以莎莎、哥哥还有帮帮。圣诞老人的小屋。今天是平安夜，想要去看圣诞老人的小朋友，请举手。我。那我们是不是要到北极去呢？没有那么远的，佩奇。但是爸爸，圣诞老人不就是住在北极的吗？我们比较幸运，他在圣诞集市上就有一个小屋。佩奇和乔治去集市上看圣诞老人。你们大家好。你好，请小朋友们坐上精灵列车，我们要去圣诞老人的小屋了。苏西，你想问圣诞老人要什么样的礼物呀？我还不知道呢。那么你想要什么礼物呢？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那我也想要那个礼物。圣诞老人怎么会记得我们每一个人想要什么玩具呢？他可能会列一个清单。他的雪橇一定非常快，不然一晚上怎么会跑遍全世界呢？因为那是超级雪橇啊！圣诞老人的年纪已经非常大了，他可能已经有几百岁了。他比我的爸爸还要老呢。圣诞老人的小屋到了。呼呼呼！小朋友们，你们好啊！你好啊，圣诞老人。你们是不是都很乖啊？是的。那么你们的房间有没有保持整洁啊？是的。那你的呢？那当然了。现在可以过来告诉我你们想要什么礼物了。我想要一个足球，谢谢。
我想要一架木琴，校园片游戏，一套变魔术的装备，谢谢。一辆赛车。我要弹力靴。boing boing。我想要火车，谢谢。一列玩具火车。不是玩具火车，我要真的火车，那种我可以开的，可以有真的乘客的火车。那我只能尽力而为了。小朋友们都说过了吗？还有我们2个没有说。真不好意思啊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是小猪佩奇，我们以前见过的。哦，是啊，很高兴能再次见到你，佩奇。那圣诞礼物你想要什么？我想要一个娃娃，能走路，能说话，然后晚上睡觉的时候还能够闭上眼睛。拜托了。我要的礼物也是这样的。非常的好。你知道我住在哪里的，是不是啊？哦，是的。你多大年纪了呀？我已经有好几百岁了。我就说吧。再见了，圣诞老人。你们不要忘了给我留一个肉馅派，还有和一杯饮料，我知道的。还要留一根胡萝卜给你的驯鹿。佩奇和他的家人离开圣诞集市，开车回家去了。爸爸，我们为什么要带着这些箱子呢？我们要去猪爷爷和猪奶奶家里过圣诞节。但是那样，圣诞老人就不知道我在哪儿了。不要担心，佩奇，圣诞老人他什么都知道的。奶奶你好，马上就要到圣诞节了。没错，我有个非常重要的任务要交给你们。快来搅拌圣诞布丁，然后许一个愿吧。佩奇和乔治许下了他们的愿望。我想要赛车。哦，别告诉我是什么。这些肉馅派和饮料都是给圣诞老人准备的。还有一根胡萝卜是给驯鹿的。有谁会在晚上的这个时间来呢？我们可是什么都不会买的啊！快乐愉悦的问候，节日的指引，是圣诞颂歌队。轻轻地下，圣诞节已到了。大家圣诞快乐！佩奇和乔治的睡觉时间到了。我小时候就是睡在这间卧室的。圣诞老人知道猪爷爷和猪奶奶住在哪里，是不是呀？哦，是的，他已经来过这里很多次了。晚安了，佩奇。晚安了，乔治。佩奇和乔治已经睡着了。等他们醒来，就到圣诞节了。圣诞老人的来访。今天是圣诞节，现在还很早。佩奇和他的家人在猪爷爷和猪奶奶家过夜。乔治，快点醒醒！圣诞老人来过了，是泡泡器，和漫画，还有一个橘子。爸爸妈妈，今天是圣诞节啦！什么？时间还很早呢，佩奇。你们去跟猪爷爷还有猪奶奶说圣诞快乐吧。爷爷奶奶，不要慌张，都到甲板上来。今天是圣诞节啦！现在才刚刚凌晨3点而已。但圣诞老人来过了，我们能看看他还在不在吗？不在，圣诞老人已经走了。瞧，胡萝卜、饮料还有肉馅派都已经吃完了。他只留了一点碎屑。是啊，圣诞老人喜欢吃美味的肉馅派。圣诞树的下面还有很多礼物呢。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我现在能打开看一下吗？等吃完圣诞午餐之后，再把这些圣诞礼物打开吧。哦，好的。佩奇和他的家人正在吃圣诞午餐。我们来拉圣诞拉炮吧。你们看呐，这里面有一顶纸帽子，还有派对喇叭。还有一个笑话，什么东西在天空中晃荡？这个我不知道。一架直升机呀！这个圣诞布丁真的很美味啊！是佩奇和乔治帮我一起做的。是我和乔治搅拌的。那你有没有许过愿望啊？是的，我许的是……别告诉我们。我们去把礼物打开吧。太好了！这个是要给乔治的。真的是一辆赛车啊！这个看上去好像很复杂呀。让我来看看吧，这块放在这里，
然后这块放这里，接着车子放在这里。我们来比赛吧！各就位，预备，开始！猪爷爷和猪爸爸玩赛车，玩得很开心。那不是乔治的赛车吗？我看乔治玩那个盒子玩得更开心。这个是给你的礼物，猪爸爸。啊，是袜子。我的也是袜子。袜子，袜子。所以最后这份礼物一定是给我向圣诞老人要了一个娃娃，能走能说，睡觉的时候还能闭上眼睛。哦，是鸟食。鸟食。看来这份礼物是给鹦鹉波利的。但这是最后一份礼物了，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你好，请问我可不可以和佩奇说话呢？佩奇，小羊苏西找你。你好啊，苏西。你拿到你的娃娃了吗？没有。我的拿到了。它可以哭，可以笑，可以睡觉时闭眼，它什么都能做。圣诞老人把我的礼物给你了？不是的，标签上写着给小羊苏西。圣诞老人肯定是把我给忘了。圣诞老人正在回家的路上。今年的最后一批圣诞礼物也送出去了。哦，我的麻袋里好像还有什么东西呢。圣诞老人怎么会忘了你了？我没有做一个好孩子，是不是呀？吼吼吼！圣诞老人，你好啊！他是从我家烟囱进来的。当然是这样的，奶奶。这是给你的礼物，佩奇。对不起，有点晚了。我的娃娃，谢谢你，圣诞老人。你要来点圣诞布丁吗？这是我和乔治搅拌的，我们还对着它许愿了。很好吃。我当时许的愿望就是在圣诞节那天能见到圣诞老人。你真的出现了！吼吼吼！幼儿园马上就要放学了，孩子们，明天就是我们的才艺日了。那什么是才艺呀？才艺就是那些你很喜欢做的，也很擅长的事。这就像是我喜欢看电视，而且我看得很好。想想有什么事，我们可能想看到你来做的事。我的才艺就是弹吉他。家长们来接孩子们回家了。不要忘了好好想想，有什么才艺可以在明天表演。佩奇和乔治该睡觉了。我现在还不可以睡觉。我还没有想到明天要表演什么才艺。但是你有很多才艺可以表演啊，佩奇。没错，我可以跳绳，我还可以唱歌，一闪一闪亮晶晶。我还能跳舞。哇，只选一个才艺有点困难，因为我擅长做很多事情。别担心，你可以明天再做决定。好的。今天是才艺日，我的才艺是跳绳、唱歌，还有跳舞。我昨天晚上都已经练习过了。我昨天晚上练习过怎么才能看好电视。那可不算是才艺，羚羊夫人不是说过的吗？那我能做什么呢？谁愿意第一个来给我们表演才艺呢？小狗丹尼，我可以表演打鼓。我还可以敲得更响。不用了，这样很好了，丹尼。轮到佩德罗了，你要表演什么才艺啊？我要表演魔术。这里是满满一杯子的水，这是真的，而且是透明的。现在我要让杯子里的水全部消失。请你们都把眼睛闭上。现在睁开眼睛。杯子里的水没有了。谢谢。轮到艾米丽了，我要给大家表演竖笛。
你的才艺是什么，瑞贝卡？我可以用鼻子发出特别的声音，只有我踮起脚尖才能发出刚才的声音。他的才艺好厉害呀！没错，那我该表演什么？坎迪，你的才艺是什么？跳绳。我也准备要表演跳绳的，不过我还可以表演跳舞和唱歌呢。我的才艺是唱歌，一闪一闪亮晶晶。没关系，我还可以表演跳舞。小羊苏西，你的才艺是什么呢？跳舞。不行，你不能跳舞。哦，糟糕！跳舞本来是佩奇的最后一项才艺。刚才你们大家表现得很好，而且你们选择了各种不同的才艺来表演。现在还有谁没表演呢？佩奇？我本来打算跳绳、唱歌或者跳舞，但是大家都表演过了。佩奇，才艺可以是任何事，但是看电视可不算是一个才艺哦。好好想想，有什么是你非常想做的？我知道了，我有一个才艺，而且我非常擅长。真想知道佩奇的这个才艺是什么？我的特殊才艺，也是我在这个世界上最擅长的才艺，就是在泥坑里面跳来跳去。佩奇喜欢在泥坑里跳来跳去，大家都喜欢在泥坑里跳来跳去。主佩奇。佩奇和乔治已经睡着了。完了，我的孩子们。猪爷爷和猪奶奶来家里吃晚餐了。你们好啊！你们好。佩奇和乔治在哪里呀？他们都睡了。但是我真的太想见见他们了，我能偷偷看一眼吗？好的，猪奶奶，但一定要轻一点。你们好，我的小宝贝儿们，你们现在该睡觉了。给我们讲个故事吧。好的，但是你们两个一定要保证听完马上就睡觉。我们会睡觉的，只要你给我们讲故事。好的，很久很久以前，有一只小马，它叫做佩德罗，然后它找到了一颗魔豆。哦，没错。接着，佩德罗种下魔豆，魔豆发芽长大，变成了巨大的豆茎，豆茎高耸入云。说的没错。佩德罗爬到豆茎的最上面，然后发现了一个非常可怕的大怪物。但是我不想听这个了，我想要听公主的故事。哦。好的，然后佩德罗找到了一位漂亮的公主佩奇和乔治爵士，一个勇敢的骑士，还有一个厨师，他能做出最好吃的巧克力蛋糕，对吧？猪爸爸、猪爷爷和猪妈妈在等猪奶奶吃晚餐。我要上去看看猪奶奶怎么还不下来。之后的故事是什么样的？淘气的猪奶奶，你怎么把小家伙们吵醒了？我们已经保证过了。故事结束就去睡觉，爷爷。我很擅长讲故事的结尾，猪奶奶，你先到下面等着吧，我不会太久的。有一个男孩，还有一颗豆茎，以及一位美丽的公主，勇敢的骑士，还有会做美味食物的厨师。好吧，等他们吃完了美味的晚餐，每个人都睡着了。故事结束了，然后他们又醒过来了。一个巫师过来了。一个巫师？是的，一个巫师，他会表演很多神奇的魔术。啊，然后呢？然后又过来了一条可怕的龙。猪奶奶、猪爸爸和猪妈妈仍然在等着吃晚餐。猪爷爷的睡前故事好像也不太管用。我可是很擅长讲睡前故事的，我可以马上就让他们睡着。一条可怕的龙！佩奇、乔治，回去睡觉。可是现在爷爷的故事还没有讲完呢，爸爸。我来把故事讲完，我马上就会下去的。好吧，
故事里有男孩、一颗豆萁、一座城堡、一位美丽的公主、一位勇敢的骑士，还有厨师、巫师和可怕的龙。还有一个非常饿的国王。所以他们饱餐了一顿，然后从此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故事结束了。然后他们开了一个派对。哦，他们所有的朋友都来了。好吧，看来得我出场了。猪爸爸，他们马上就要睡觉了。那谢谢你，剩下的我来吧。你要把故事讲完才行，妈妈。好的，快上床，告诉我发生了什么事。很久以前，在古代的时候，故事是在很久以前。猪妈妈已经在上面待了很久了。我好像听见打呼声了。真是太好了，佩奇和乔治终于睡着了。故事的最后，他们过上了幸福的生活。故事结束了。佩奇，乔治。嘘，妈妈已经睡着了。现在看来，我们的公主佩奇才是最会讲睡前故事的。说的没错，就是我。玻璃去游船。猪爷爷要带佩奇和乔治坐船出游了。鹦鹉波利也一起去。猪爷爷，你有没有带你的手机呀？我带来了，猪奶奶。小心不要掉进水里啊！不会的，猪奶奶。你开机了吗？开机了，猪奶奶。再见。再见。狗爷爷在这里。你好啊，狗爷爷。你好，猪爷爷。今天是个出游的好日子，我本来也想去的，不过我要清洁我的船。我想不明白，你为什么还要清洁你这艘生锈的船？真没想到它居然还能飘起来。这艘生锈的船会一直飘着，即使到时候你的旧船已经沉没在河底100年了。猪爷爷和狗爷爷是最好的朋友。全速前进了！再见了！我是这艘船上的船长。当船长让你们做什么的时候，你们就要去做。遵命，船长。遵命，船长。鹦鹉波利会重复别人说的所有话。乔治，把旗子升起来。乔治，把旗子升起来。佩奇，敲响铃铛。佩奇，敲响铃铛。爷爷，我可以来做船长吗？拜托。好的，要做船长的话，你必须戴上这顶帽子。现在佩奇是船长了，大家都得听从他的指令。敲响铃铛，转动舵轮。遵命，佩奇船长。在船上跳来跳去。佩奇船长很喜欢指挥别人。或许还是应该让我来做船长吧。我们可不想让船撞上什么东西。掌舵这件事情可没那么容易，但幸好我很擅长掌舵。哦，糟糕！猪爷爷的船撞上了一个小岛。爷爷，我们动不了了。我来打给猪奶奶吧，她可以帮助我们。哦，猪爷爷的手机掉进了水里。你好，我是猪奶奶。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怎么办？我们得想办法给猪奶奶传个话。给猪奶奶传个话。玻璃可以飞去奶奶那里。真是个好主意，佩奇。我可以来教玻璃说些什么话呢？猪爷爷说。猪爷爷说。救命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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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你们看到了吧？小菜一碟。猪爷爷说：“小菜一碟。”你这只糊涂的鹦鹉！你这只糊涂的鹦鹉！你好啊，玻璃，你来这里干什么？猪爷爷说。猪爷爷他都说了些什么？你这只糊涂的鹦鹉！哦，
哦，救命！救命！哦，我的天哪！猪爷爷肯定是需要帮助。狗爷爷，你好，猪奶奶。猪爷爷需要一些帮助，拜托了，你能去救他吗？夫人，这将会是我的荣幸。太好了！你们好，是你们需要我的帮助吗？可能吧。需要用我的生锈的船把你救出来吗？是的，拜托你了，狗爷爷。接住这个，船长。遵命，船长。狗爷爷是猪爷爷最好的朋友。奶奶，是波利告诉你我们需要帮助吗？是的，波利是只非常聪明的鹦鹉。说，我是一只聪明的鹦鹉。我是一只聪明的鹦鹉。土豆先生来小镇了。上下上。佩奇和家人们在看土豆先生的电视节目。下上下上。我喜欢看这些关于减肥的电视节目。现在你们看，这是我收到的一些很不错的图片。这个是一只苹果。哦，记住了，吃水果和蔬菜能够帮助你保持你的身材。我就是经常吃水果和蔬菜的。还有，坚持锻炼是很重要的。今天我的新的运动中心要在小镇里开业，欢迎前来。妈妈，我们能去看看土豆先生吗？去看土豆先生的路可有点远呢，佩奇。他可不是普通的土豆，他是我们的土豆先生呀，我们可以过去看看他吗？妈妈，拜托啊！哦，那好吧。太好了！大家都来新开的运动中心看土豆先生。是啊。看，土豆先生来了！土豆先生！哦，原来是佩奇来了。哦，你们大家好。你好，佩奇。苏西以为你是土豆先生呢。我看上去一点都不像土豆先生。没错，你的个头太大了。土豆先生的个头可比我还大呢。才没有呢，他只是一个土豆，而土豆就只有这么大。看呐，土豆先生来了。土豆先生来到了小镇。请欢迎你们的朋友，我土豆先生吧。我宣布这个运动中心开业。非常的不错，我们必须都运动起来，而且每天都要吃水果和蔬菜。我们该吃哪些呢，土豆先生？苹果、橙子、胡萝卜、番茄，还有土豆。你为什么不像那些正常的土豆那样小？因为它并不是一个正常的土豆。你看，它还有腿呢。正常的土豆是不会有腿的。它是一个超级土豆。我们每天早上都看你的节目。非常好，记得把你们的话都寄给我。我们会的。佩奇和他的朋友们在幼儿园。孩子们，今天我们要来为土豆先生画一张画。好的。我画了一个菠萝。我画了一根胡萝卜。画得很好。你画的是什么，艾米丽？一颗豆子。真不错。那佩德罗呢？我画的是超级土豆。哦，我知道了。乔治画了一个非常好看的番茄。佩奇，你画的是什么蔬菜呢？我画的是爸爸看电视的样子。哦，真不错。现在我们把所有的画放到信封里，然后把它寄给土豆先生。现在是早上，正好是土豆先生的节目时间。请欢迎你们大家的朋友，我土豆先生吧。我们把自己画的画放在了信封里，寄给了土豆先生。收到佩奇的信了吗？爸爸，他听不到你说话的，他现在在电视里呢。哦，是的，当然了。我收到了一封信，里面放了很多话。
这个番茄看上去非常好吃。那是乔治画的番茄。干得好，乔治！但是这一幅画来自小猪佩奇，是我最喜欢的一幅。哇哦，那幅画是我画的。上面画着猪爸爸正在看电视。看上去猪爸爸需要多进行锻炼才行。哎，什么呀？来吧，猪爸爸，我们来上上下下的跳一跳吧。哦，那好吧。上下上下。猪爸爸喜欢上上下下的跳，大家都喜欢上上下下的跳。消防车。猪妈妈打扮成了消防员。妈妈，你为什么要打扮成这样呢？因为我要去参加妈妈消防联盟的练习呀。呵呵呵，这是你们聚在一起喝茶聊天的好借口。怎么？那你今天干什么呢，猪爸爸？我和爸爸足球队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会要开。不就是你们一群成年男人聚在一起踢足球吗？我们还要一起吃烧烤呢。公牛先生、兔先生、马先生，还有斑马先生都来了。哦，猪爸爸准备好一起玩了吗？走吧。妈妈，我们能去看看消防联盟吗？当然。哦，太好了。这里是兔小姐的消防站。你们好啊，佩奇和乔治。进来看看消防车吧！哇哦，消防车！那儿有把梯子，用来爬高；这根水管是用来喷水的；这大铃铛起到警示作用。叮当叮当！现在我们到上面去吧，看看有没有火情。你们大家好！你好啊，佩奇！你好啊，乔治！哦，有谁想要来喝杯茶，再聊会儿天呢？听上去很不错。哦，一个电话。佩奇，那个是消防电话，只能在有火情的时候才能用。哦，着火了！着火了！你好，消防站，哪里着火了？哪里着火了？我能和猪妈妈说话吗？谢谢。哦，是猪爸爸。啊，猪爸爸，你不应该打这个电话的。这是紧急情况时才使用的。可我就是有紧急情况啊！我到处都找不到番茄酱，怎么办呢？猪爸爸，我现在要把烧烤炉点着吗？好的，麻烦你了，兔先生。烧烤的时候你们要小心点儿。相信我们，猪妈妈，我们这些爸爸都知道怎么烧烤的。再见。我觉得可能需要再加点炭，需要再来一点风。我觉得还应该再加点引火物。好了，我们只能等等看有没有火情。那么我们要等多长时间呢？我们可能要等很久哦。我就已经等了很久了。那你一共灭了多少次火呢，兔小姐？没有，从来没有着过火。但我们要随时准备着。消防电话又响了。哦，你可以来接，佩奇，说不定又是你爸爸。好的。你好。这里是消防站。你好，佩奇。啊，爸爸，真的是你呀！你实在是太淘气了。这可是消防专用电话，你知道吗？你能让兔小姐接电话吗？你是个好孩子。爸爸说让你来接电话。你好啊，猪爸爸。这个电话是消防专用的，只能是……着火了！着火了！哦，糟糕！猪爸爸的烧烤炉着火了！着火了！着火了！妈妈们要出动灭火了！哇哦！抓紧了！救火了！救火了！叮当叮当！兔小姐的消防车来了，太好了！快往后退，爸爸们！狗妈妈，打开消防车的水。好的，猪妈妈。火被扑灭了，太好了！谢谢你救了我们，兔小姐。不用客气，这些都是我们应该做的。这是妈妈消防联盟该做的。多亏了兔小姐好心的用水浇了我们的花园。
这样我们就可以在这些泥坑里跳来跳去了。是的。我非常喜欢消防车，尤其是它帮我们交出了泥坑。丹尼的海盗派对。今天是小狗丹尼的生日，他要举办一个生日派对。哟吼吼！大家都打扮成了海盗的样子。哟吼吼！佩德罗打扮成了牛仔的样子。哟吼！你们好啊，我的小宝贝们！就连狗爷爷也打扮成了海盗的样子。你好啊，狗爷爷。叫我大胡子狗。你好啊，大胡子狗。你们这些小小的海盗们，有没有人想要去汹涌的海上探个险的？你为什么说些奇怪的话？他说的是海盗用语。想玩我的海盗游戏的孩子们，请说啊！这会是个危险的游戏吗？不会的，佩德罗。狗爷爷已经向我保证过了，这会是个非常安全的游戏。肯定会很激动人心哦。有谁想来玩？这是我们的作战计划。很久之前，我有一桶金子，那是我的正当所得，但是我的金子被霍格船长无耻地偷走了。什么？海盗说的话让人有点难以理解。霍格船长抢走了我的宝藏。而且霍格船长他是一个令人闻风丧胆的海盗，你们有些人可能已经认识他了，他就是我们的猪爷爷。是猪爷爷啊！我们首先要找到霍格船长的藏身之处，把我的宝藏抢回来，但是不能被他发现。太棒了！每个人都很兴奋地想要玩这个海盗游戏。你好，猪爷爷，我们要出发了。非常好，非常好。猪爷爷和鹦鹉波利守护着海盗宝藏。让我们看看谁可以第一个跑到船上去。这是什么意思啊？跑到船上去吧！站好了，把你们的救生衣穿上。在狗爷爷的船上，所有的孩子都得穿上救生衣。那个狡猾的大胡子狗应该快到了吧？你可以先喝杯热茶，猪爷爷。哦，谢谢你，猪奶奶。终于要出发了，大家都准备好了吗？大胡子狗先生，我想去一下厕所，可以吗？我也要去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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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也要去。怎么这么久还没到啊？你好啊，狗爷爷。你刚才不是说已经出发了吗？是的，是的，我们快要到了。要把我的船员们聚起来太不容易了。现在起锚了，全速前进！遵命，大胡子狗。准备靠岸。孩子们终于到达了猪爷爷的果园。我们的游戏就是找到我的宝藏，但是不能被捉到。小海盗们要加油哦！小声一点，妈妈。我希望我的附近没有海盗出没，因为他们会想偷走我丰富的宝藏。佩奇和他的朋友拿到了一份宝藏，而且没有被抓住。这个是硬币巧克力呀！大家都喜欢硬币巧克力。好吃，好吃，好吃！哈哈！抓住你了！狗爷爷被猪爷爷抓住了。你想拿走我的宝藏是不是？这是我的，这可是我光明正大赢来的。啊，得了，你才没有呢！哦，就是我赢来的。谢谢你，霍格船长，还有大胡子狗为丹尼举办的海盗派对游戏。哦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是的，我也玩得非常开心。祝你生日快乐，丹尼！这个是最好玩的海盗生日派对了！毛驴带分。
你好啊，我是猪爸爸。 Monsieur Pig, comment allez-vous? 哦，电话好像出问题了。 En fait, la Grande-Bretagne, il y a de la pluie? 你看，这个电话里说的都是什么？ Allô, comment allez-vous? Allô, monsieur? Est-ce que Delphine peut rester pour un jour? Oui. Elle vient juste de prendre le Au train. revoir. 是毛驴先生打来的，他刚才说的是法语。哦，我就知道这样。妈妈，毛驴先生刚才说了些什么？他问小毛驴戴芬能不能来看我们。哦，太好了！小毛驴戴芬是佩奇很特别的朋友，他是法国人。戴芬将要来这里和我们练习说中文。太好了！我们最好快点儿，戴芬的火车马上就要到了。终点站，请下车。那是戴芬坐的火车。戴芬 Bonjour 在法语里的意思是你好。 Bonjour，毛驴先生。哦，我的天哪，这个大箱子是戴芬的吗？是的，戴芬为了这一次的出行带了点小东西，带的都是这边没有的东西：奶酪、面包、番茄、水呀。我走了，戴芬，明天晚上的时候我再来接你。 戴芬的行李要放在什么地方？放我房间，就是我们家里最高的地方。好吧。你不是只在我们家住1个晚上吗？哦，是的，所以我这次才带了这么小的一个行李箱过来。好，戴芬来这里是为了练习说中文的，所以你们都要帮助他才行。没问题，妈妈。 但是我要先说一声抱歉，因为我的中文说的并不是很好。但是你说的也不差呀。你真是太好了，猪爸爸。但是我可以问你一个问题吗？是和中文有关的问题。当然可以了，这方面我可是很擅长的，随便问吧。中文里的并列短语和偏正短语分别是指什么呢？能给我举个例子吗？现在已经很晚了。 我们来帮戴芬把床铺好。妈妈，戴芬能不能睡在我的床上？床的2端各放一个枕头吧。好主意，佩奇。佩奇和戴芬分别睡在了佩奇床上的2端。好了，孩子们，快睡觉吧。你们明天会非常忙的。戴芬要去你们的幼儿园参观。哇哦 ，dormez bien。dormez bien， 在法语里的意思是睡个好觉。 可是我一点都不困呀。那么我们来唱首歌吧，这样的话就会困了。好的。Frère Jacques, frère Jacques, dormez-vous, dormez-vous, sonnez les matines。大家伴随着戴芬好听的法语歌进入了梦乡。戴芬来参观佩奇的幼儿园了。 羚羊夫人，这位是我的法国朋友，小毛驴戴芬。Bonjour。Bonjour Delphine。戴芬昨天晚上为我们唱了一首好听的法语歌，那我们也为戴芬唱一首歌吧。唱那首乒乓歌吧。是啊，就唱这首乒乓歌吧。我对这首歌非常的好奇。好的。 We're playing our tune and we're singing our song with a bing and a bong and a bing. Bong bing boo, bing bong bing, bing bong bingly bongly boo. Bong bing boo, bing bong bing, bing bong bingly bongly boo. 真好听，我真的非常喜欢你们的这首乒乓歌。 Bing bong bingly bangly boo。